心情就是现在非常的紧张加兴奋，然后我为什么放在上海呢？因为离我家近，然后主要是其实上海是我从国外回来之后第一站的地方嘛，所以我就想说在上海举办的话对我来说意义还蛮重大的，所以在上海举办了我的第一站。好，下一位老师。想问一下今天的那个演出现场会有什么曲目的那个曲目，你要先发是吗？我会把我比较在网上看到粉丝们比较喜欢的一些歌曲融入在里面，然后也有翻唱别的歌曲，对。我是觉得蛮特别的啦，但是我不知道粉丝们有没有觉得特别。我会跟沈梦辰一起唱一首歌。我从来没有跟他单独两个人唱过歌。慢歌。不是情歌，慢歌。特别的惊喜啊！我有做饭给他们吃，可以再稍微说一说。会在现场给他们，然后看哪两位幸运的粉丝可以拿到。因为之前好像我跟菲菲做过一次那个紫菜三明治，然后被大家有关注到，然后我就这一次有亲手做，然后送给他们。对。然后佳琪当时在被偶遇拍到嘛，然后大家都说哇，佳好刚啊，就是叫不随嘴是不是？我是发自内心的，他还问我什么时候能发 vlog，我就想说你都已经发完了，我还要发什么？已经没有内容可以发了，对。但是很多粉丝都在唱反调，说想要再看，所以还在考虑当中。有没有考虑说后期会去参加一些脱口秀一类型的节哇，你觉得我可以参加脱口秀啊？对，就真的很尴很能怼人是吗？这我之前有参加过一个叫《嘴强王者》，对，然后是关于《王者荣耀》游戏的一个脱口秀节目，所以其实蛮紧张的，对，毕竟不是我擅长的区域，但是还蛮好玩的，初衷就是我想要多一些舞台，然后给大家表演看，因为唱跳歌手的命就是舞台表演，所以想说以自己的努力来创造更多的舞台给粉丝们回馈的话，这是我也最愿意看到的画面吧。那今天就是有很多粉丝也没有办法来到现场嘛，想要跟这些粉丝们没事，还有下一场，我努力的话可能还有下下场，所以我们一起加油吧。暂时没有到巡回那么大，对，因为还是想先试试，看能不能驾驭得了吧。还有老师吗？还有老师有问题吗？没有了是吗？没有了是吗？好，谢谢谢谢。所以老师们会看吗？老师们他们会看。那希望能晚上。